教育辩论大赛。是否赞成国中生谈恋爱？在我们相邻的国家，日本平均大概8.6岁就已经谈恋爱了，所以左右只有些长长了。但是你怎么知道？恋爱是最花钱的。今天假设他拿钱怎么办？他就可以去偷、去抢，就被警察抓到，锒铛入狱。等一下，我要讲，等一下，我要为什么会一步踏错？是因为身边的人都在反对。而且黄登辉他的太太就今天晚上10点，警长跟班。